欢迎来到翻转俱乐部，为你讲解音效这边的比较一些效果。那我们首先呢，先把我要的音效叫进来。这是 Scratch 教学，这是原始档，我要复制好几个出来，我要让各位看一下其他的效果如何。第一步，先听一下原始音乐。这是原始的音乐哦。哦，速度比较缓慢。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快转，速度比刚刚快很多，有没有？再来慢播。这是让音效变慢，音效变快。那个刚刚这个是正常的速度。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响亮，看一下为什么要点第二个哦。原本现在是这样，有没有看到响亮？它刚刚有变大，往外扩了，所以我才用在第二个。第一个我不要去变它，原始的东西不去变它。再来，这边轻柔的，我们来看一下，现在是这样哦，有没有看到它变小了？当然静音它就会完全不见，像这边静音你看哦，完全不见了就没有了，也回不去了，有没有回不去了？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淡路、末路啦，淡路有没有前面变短，慢慢的声音到原本的声音大小，到结束，这叫淡路。反过来看呢，如果淡出呢，后面变小，前面不变；后面变小，前面几乎都不变。那相对的，如果这个时候呢，我在淡出这边用一个反转，它就会变成什么？淡入。那反过来说，我淡入这边用一个反转，它就变什么？淡出。没有错。那接下来呢，像这边，如果我给它机械声音，就会像机械声音，好不好？多数类似像有没有？在引擎发动的声音有没有？类似像这种。那这个时候呢，这边有两个指令，第一个。这个复制呢是这样，当你选取的时候用这个复制，那如果你没有选取的时候，这个是整个复制起来，整个复制起来，好不好？复制直接帮你用在这边，直接帮你用过来，然后不然我们回到上一栋，不然你看哦，我们在这边哦，第五个哈，五个哈，我这边复制，直接帮你贴过来，有看到吗？直接帮你贴过来，然后你这边贴上了，它又帮你这边按贴上。好不好？它帮你自动分段。再看一次哦，我这边直接复制，它直接帮你用过来。那刚刚在这边呢，如果我在这边贴上，在这边按贴上哦，它帮你变成两段，变成两段。也就是说，我原本只有这样的第五段这样的大小嘛，我瞬间再帮你贴一个类似第五段的大小，但是我帮你切成两等份。如果贴三次就切三等份。那这个呢是选取一个范围去复制。选取这一段，那我要贴在哪边？贴上，自动帮你加在后面。
这是不一样的。再来，这里当你选起来，怎么选呢？第一步，滑鼠在这里面，然后按滑鼠左键按住哦，在这边哦。滑鼠左键按住，有没有出现这蓝色一条线的时候，把它往左拉，往右拉。好，假设我现在往左，当我删除哦，这个是剪刀哦，剪刀我把这一段删除，它自动会把这一段跟这一段合并在一起，有没有？这样合并在一起。这是一些假设你这个音效中间部分不要，可以这么做。那接下来把这边全部删掉，我只留原本只有一开始的哦。那在这边怎么做汇出的动作呢？按滑鼠右键，按滑鼠右键，这边有个汇出，这边的档 WAV，它这个是音效档。那如果你有在编辑影片，在那个编辑影片制作影片的话，像 YouTube 他们有制作影片的话，那当然这些音效你可以一个一个去汇出，一个去听，然后用成中文。你如果英文都看不懂，那没关系，你用成中文，应用成你懂的意思，方便你去制作影片背后的音效，方便你制作影片背后的音效，这非常的好用，非常的好用，非常的好用。那这一节影片就讲到这边，希望你会喜欢，谢谢各位。